欢来小镇自我之起要刚刚换了一个新的封面，想试试看不同的风格，欢迎下面留言让我知道你的看法啦。今天想和大家聊的是关于这个民调啦，也就是独立调查机构的这一个总监告诉我们，假设明天就是彭亨州的州选，那巫统很可能会大败，然后彭亨州的整个州政权可能会拱手相让给这个国盟啊。正确来讲，其实不只是巫统会大败啊，因为现在这个彭亨州的州政权呢，其实是组成了这个联合政府，分别呢就是巫统手握着16个议席，西蒙拿着8个议席，组成了24个议席的政府啊，刚好就是简单的多数啊，超过了21个这个门槛啊。OK， so 这个民调里面我觉得值得参考的就是啊，其一，这个总监表示呢，大约有 65% 的手头族以及年龄介于18到22岁的这些年轻的马来选民，他们就表示他们将会把本来投给巫统的票呢转向投向国盟。除此之外呢，30到50岁的这一些选民啊，这个年龄阶层呢，他们的整体的这一个意向也是倾向投给这一个国盟的。所以你可以看到呢，整个这个选情的这个分布啊，比较年轻的通常都是被这个国盟收入囊中了。这样事情我们之前也是稍微的提过了，主要我认为是国盟本身在于这一个社交媒体的这一个渗透率非常非常的高，不管是抖音啦、面子书啦，其实他们都有自己的这一个军团，时常长期以来呢为他们自己做出了非常多的这一个官宣。相比之下，我自己作为一个 TikTok 的这个使用者，我真的会比较少看到这个西蒙也好还是国政在这一方面的这一个努力啦。 OK， 除此之外，我觉得这样事情才是值得现在我们做借鉴的。那为什么他们会选择把票要投给这个国盟，不要投给当今的政府呢？他们表示最主要的原因是因为现今政府的赤字不停的增加，现在他们的整个运作呢无法让人信服，他们自身生活的非常的窘迫，包括储蓄已经是用光了，通膨很高，物价起来，他们根本就无所适从。所以单纯这一点而言，他们认为需要有改变才会决定把这个票投给国盟。这整个调查里面其实并没有提到任何的所谓的可能是关于宗教还是种族上的这个不满，一切的起源都是出自于民生的这个课题。为什么我讲这段言论其实非常的重要，是因为大家看看近期尤其是巫统他们着重的点是在于哪里。大家都知道简直就是一波未平一波又起，从这个 KKMart 到杯哥整个商店，然后到近期的时候高跟鞋的这个风波，其实这些事情指向的都是一直要攻向那些非常注重这个宗教的这些选民嘛。但是其实巫统忘记了看回自己的基本盘，彭亨州一直都是他们的这个堡垒区，一直以来他们长期耕耘底下呢，很多的这些尤其是年长一辈的其实对他们是非常的忠心的。所以这一些票仓随着一代一代人新的这个年轻人出来的时候，我们已经看到他们已经没有太多的这个筹码。那你要怎样保住这些筹码，现在的这个民调就已经告诉你，最重要的是经济议题，最重要的是你们整个政府的这个运转要让人信服，而不是一直搞杯葛和一直搞宗教的这一个牌。换而言之，假设在巫统最深的这个堡垒区，他们本身呢都已经流失掉自己的中心的这个支持者的话，你可想而知，如果巫统继续保持着这样子激进的策略的话，在其他的地方他们一样也不保啊。你要记得的是，第一，你一直着重在可能和悲歌的事件、宗教的事件呢，本身对于这个政府的经济就是有伤害。第二点就是你过于激进的话，其实也让很多的开明派的马来选民还有就是非穆斯林呢对你弃而不理啊。你要知道这一份民调只是对巫裔的选民，非穆斯林选民对于近期这个巫统也好还是整个政府的好这样子的表现，会不会心灰意冷投废票呢？所以我认为这个民调呢是一个很大的警钟，它虽然不是一个全国性的民调，但是单单在巫统的堡垒区会有出现这样子的问题，就足以证明了当今不应该继续的走保守或者是激进的这一番言论。希望这样子的说法呢有让巫统起到警钟的效果。那这期就跟大家聊到这，我们下期见，拜拜。